而接下来的新闻镜头带您一起来关心受风向的地方建设，从土地的分区使用到新办事业经费的争取，历经了21年，受风向共和村部落聚会所在今年8月花莲县议会临时会当中通过了华东基金1781万元的建设经费，而近日举行了规划设计说明会，而对于旧有的讲台是否要拆除，部落居民也提出了不同的看法。历经21年的争取，相关预算终于在今年的8月，花莲县议会临时会通过华东基金共和村部落聚会所新建经费。近日也举行了工程说明会，包括受封乡长刘耀宗、县议员张怀文、徐雪义、蔡依静、赖国祥助理等都到场关心目前的规划进度。国有财产局他不用给乡公所就没办法盖啊，就是一直等了20几年。我终于已经落成了，快开工了啦，我觉得还蛮高兴的啦。为村民弄这个福利来弄这个跳舞的地方，那就更好啦。前头目已经两个头目死掉了，不是吗？他们两个都有申请了，那是土地的问题。因为既然是国有财产局哦，人家试用的话，马上拨啊。反正这个土地也是他们的，不是吗？又不是我们私人的。都是乡公所在管理而已嘛，只有拨用给我们使用这样而已，不是吗？共和部落头目也说，争取21年，历经3任的头目，终于要进行聚会所的新建，让部落可以有属于自己部落的聚会空间。很羡慕啊，因为这里的场地是蛮大的，因为比我们光复的那个码头还有那个香草厂的聚会所都还大的蛮多。那我这里有个建议，就是因为刚才听到有做这个篮球场的部分，那篮球场的部分呢，因为像我们花莲现在也都是在推我们花莲就是一个运动的城市，我们会办很多的赛事。那我们篮球场虽然它没有很大，但是它也是一个半场的部分。那半场的部分是不是在未来，因为现在也有3对3的篮球比赛，可能在设计规划的时候再稍微查一下说正式规定的篮球场的这个规模，就是可能半场的话，那如果3对3篮球赛，那以后有没有机会在这边也是可能可以举办或举行？我觉得这个也可以先在设计的部分会初步的讨论，这部分我觉得就不会就是让场地可以再更加的运用使用。那另外的话，刚才我们的华文议员也有提到的，就我们连外道路也是因为相关的经费也都建置的蛮不错的，那可能在监视器的部分的话，我们可能再继续的努力。然后在今天也是非常感谢与会的大家的共同努力之下呢，我们现在有了一个蛮好的一个开始的成果。县议员也表示，基地面积相当广，规划应该要尽量争取当地居民的意见，才能够符合部落族人的期待空间。在讨论会议之中，也有居民提出地下水的使用是否能够考虑改用自来水，让民众在使用水源时能够较安心，旧有的司令台能够保留，让预算能够有更好的规划方向。记者林杰受风箱采访报道。